来成品表演，然后跟就是乐团超合作这样子。好，
好，现在这首歌，今天我就是用一种这个缓慢的速度来表演了、对，希望不要吵到后面大家看书的这个雅致、大家不好意思啊、对，那我们这边等一下有做有那个越南潮的一些小纪念品要送给大家，超赞的。